今天带你们修一个稍微具有挑战性的故障啊，这个奥迪 Q5，客户说故障现象只有一个，凉车着车后发动机抖动厉害，而且不是每次都有，热车一切正常，没有任何问题。咱们先读一下故障码，听客户描述故障现象偶发，这个故障现象看来是跟我无缘了，不一定能试出来，相当于难度肯定是增加。现在就指望故障码能读出来了，如果故障码再读不出来，那难度就加倍了。让我这乌鸦嘴说准了啊，还真没故障代码呀，相当于没有故障现象，没有故障代码，上难度了，兄弟们。我这个人就喜欢挑战难度，要不怎么能体现出咱的价值来呢，对吧？待会儿呢，咱们读取数据流，看从数据流能不能找到突破点。咱们选几组相关数据流，看看到底怎么个事儿。不是吹牛逼，兄弟们，现在呢我已经有眉目了，不信你们看数据流吧。从这几组经典数据流啊，可以看到两个问题。首先第一个，正时链条拉长已经到极限了，我这个人啊运气向来不好，赶紧通知家长吧。第二个问题，混合气的长期匹配-39，标准在0，-39说明是混合气浓，已经到极限位置了。客户说的故障现象是凉车发动机抖，这个确实会造成发动机抖，而且会造成发动机忽悠。既然方向咱们已经找见了，剩下就是找原因了。造成混合气浓的主要原因呢，有大概几个吧。一个是高压油泵，这个是通病，大家都知道。还有一个就是喷油嘴内漏。再一个呢，氧传感器，因为氧传感器是监测混合气的，对吧？还有什么？然后就是漏气，增压器到节气门这段进气系统漏气也会导致混合气浓。咱们由简到难，挨个排查。咱们先检查喷油嘴啊，喷油嘴是最简单的了，直接拆开火花塞，内窥镜一下就能知道喷油嘴是否泄漏。然后咱们检查一下高压油泵是否泄漏。一般的同行呢都是闻一下这个机油盖，里面看是否有汽油味。我这个鼻子向来不灵，咱们还是通过数据流说话。孟哥，今天有个同行，他276的发动机，正时链条、正时张紧器、正时链板，还有那个正时链轮4个都换了，凉车的时候还异响。会员吗？是嘞，全换了凉车异响，你给我拿我的葵花宝典。好嘞，给一个。来往这看，276更换完，4个链轮、2个张紧器、2个链条，改进吸油管，热车在停放半个小时后启动异响，就是这个，你直接拍给他就行。来，现在咱们熄火，现在的水温在102度，然后这个是燃油高压，现在是3990千帕，咱们等待20分钟。这20分钟之内呢，这个压力应该是只升不降，就说明高压油泵没问题。现在咱们静静等待。现在的时间是16点20到40时候，咱们再观察一下。已经提前出结果了，现在时间是看16点26。来，现在给你们看一下数据。现在这个燃油高压数据在一直往下降，看现在是3740，这个界面我可能会快进。现在是16点29，2分钟的时间吧，已经下降到3650了。这也说明这个高压油泵啊坏的厉害的嘞，换了再说。这个是车上的高压油泵，纯原装的，拆下来之后这个弹簧这块啊干巴巴的，确实是有问题啊。咱们直接上车一个日立的原装配套，纯德国进口的。来吧，现在再重新读一下这个混合气数据。正常来说，高压油泵泄漏汽油到机油里面，机油是必须更换的。但是这个车呢，客户说机油刚换完，然后跑了不到1000公里，咱们能不能帮客户把这个钱省了呢？可以，前提是需要试车，试车30公里以上，机油里面那个汽油就可以全部挥发完。刚试车10几公里啊，电脑马上没电了。咱们现在看一下状态，混合气短期匹配还有长期匹配，现在的数据状态已经正常了。正时链条换完以后居然是0，我去，你们敢信吗？行了，兄弟们，搞定了，轻松拿捏 ，so easy，直接交车。